Tender shorten gunjiktin na diksum hamar jerba konsoto tender ton bichu ji chan bebe sambarando ba thamchidan dros qardan sa lamaran bochi dak shor bamir damjigni qardan simbur goni jizonti koson tudi ngudve salda sor Kanımızın doğrusu garbe xırız, bama kara cimbani xırga, sozurun onu tertonu capsası. Kuaktir vlama namla solvandi, zavlın zibi jentun çıgni dan, tücil ortuğunyan bim temga va, nakçudadan barbri bitir jügüçenin korundi çükürü tuğbil honçini be. Cimide godizere şavla solvandi, kipşa kimçinin dola cipsiktir, Cimide godizere yontule tüktirim zodu, godasaran honçinin namki namcırıba. Cimmi olay bir şavla solvandi, pağban ciktin oğam şıgı tükciyim çıl, doğa taranlı jodu bir deli khonum çıl. Dirsit tondan honçinin namcırıba, Cimmi yervimye göre solvandi, şirtara gelvi çibo jeval ha, nohtar çibi oğam şıgı varı. Asam pamçık düngeler antolur cimini çiğcevan baro sorvandi toma vavci dersini boton mantul manırgun sum domzeba sevlama dersi çiğci tembi nimi javla sorvandi samçıkçılın kurungun girin bemala akamzon çürkü tombal honçinin ba nereden olmuştu zubali dilisel 20 kawan boro sorvandi tonjidir gombi shanlava semla po semnirik tonjin bi rangelaston rawar gombi totser ni bata khartulutin musud bavo yo kho do mezala ngon brasa chibucha khadubtan bi janam sanam tadpa Stav lami javla sorvandi koson tuji shinji labdo solo tonjidir gomba stobar shinji lo Riktel non kizengam salapi chuzogdomi tamtanyo bata kanza chirking oro sigo chimchogdan bar ngai jibzonsha ornik distandru jalsava kwaqtada ne chogman sosoran kala chirtana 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n gonzadan dada omen chijivya ji potrana atismasa ji kanjingo nye ransam chirking sam tomzaba Sevlama namla solvandi şestrazon yelna tabata no taranzin bi semnide çolvata vardı gotsalaron o hibar tiksum deşganam ji tüji kendi rangi de çolvere senji lo nam khatan nyem bi simchin tamchi ji tonda Yon tak berzog bi serji, rkevji ihir ngata damba, chabdak dorjin senchen bo komor, katsin danyin la tobrafsha. Te tobrafsha vi chid, rzog bachin bo honche nyetik hundu tri kanzom la mi jalon ta zemdrin dar ni demdrin nin chabrafshi bala tumar. Laton vartan jonton tamran jugdon tan sumyo bale ti tombo soni ani bak kamti. Nibati lana zobachin borhonchi nyetik tomushin ngondur dam somu lama tam bijarjin chertava jendib jitur dubshavanda laksam tomushi ngondur tamnang ngondur nyamlin runguz chalag nilam poit tansum yobali ti tombo soni aniba tamnang ngondur shabak kapti aniba tamnang ngondur la lam tamchi jermer do chavsan rowa ta tabachin bu shanchim chogda sem tidba ngartin digdu jama dorji sen khoy gomdi tanchin tsokso ba manj dibji chikcher tokcho ba kasil tsokso tobi hiran jilab shawi tapin tarshim ba lamin namjur ton tugo baleti tombo ni ri xsam kont sonen ta tin tereng kapsan tanchin pansum so ba manj chid shapak kapchite lanan sonam pa hi tsogni mazona taba ni denji saji matopi terta sonam ta hi tsogni zogbi tavla gelba tamkela tuji chewa teniki samji machapa son yojang tedag nangan chogde cherbanda mandel
ndayembina taga mandin dem per gutsultan taga mandin della dribi mandirtan chubi mandir niyon taga terang kapsun chubi mandir chapak kap chubi mandir re tanda chupan de re karsun chubi mandir della churki mandir talonski mandir da turki mandir qism mandir ta komdo shat sarata terang kapsun din chutun jazla jolla nanata di tandi tsuksak bi kapsi nanda, shirna tsuksak bi kapsi nanda, mandrin dem biru kapsi ta ngubo yontak badang, tsoma tanan, sambar nambar tak bi goni, terta tsuksak gotsil, sonyon nanga kartan tang di tartak tsuksak bi kapsi, 다 짱mar jari chopan de bugutsul shapatika serisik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主手义、中论义、后介义分三。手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所宣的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圣道之基石皈依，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为缘罪障，连修金刚萨埵，积累水源质量之共曼扎勒，顿然断除思摩之故沙利积累质量。自相续圣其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办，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四，积累顺缘质量共曼扎勒，为福慧质量为圆满无法证的佛陀清净二生之理。那么积累质量大慈大悲善巧方便之佛陀，宣讲了众多的积累质量之方便法门，而其中最殊胜的莫过于共曼扎积累质量的这个方式。那么共曼扎有分为所供和所修两种，而所宣的是所供。所供我们宣讲到了法身曼扎、报身曼扎和化身曼扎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是宣讲所供和积累质量知识，它的供品需要做到优质、接近和媚观。那么此接近和媚观的方式，那么继续做讲解。我老是在这里，这个这大点人去吃的没吃这子，你买了对大一这个，当然呢，是个多那个让伢的你的对面的买的，的拉马人不吃个什么他修这个那是拉马。노랑 세지지었지. 더 가르선 니 손스 때랑 더 거동 두덤 뚫진데 거동 야를 레진데 팀데 고 더 때서 더야 거동 할 리르는데 마우나 묘 찌르오나 말로런데 더 난고 타시고 那么今天就为简单性的稍许讲一解。那么今天并非是其他的事，主要是就是有一个喇嘛仁波切的性质，就是喇嘛罗王圆寂了。前几天圆寂以后，今天就接等着，而且处理他的法体，因此结果就是这样就耽误了。这么的这是喇嘛仁波切就比较现在那诺个那马延斋节这个你那다 그동 레지 처음 라마를 묻지 거든 쟁그 리 요지리 다가 다 라미 카만다 nga요티가 있나 다지 노로 나디나 마연시 치우치고 말단다 지 지자리다 아나리 레진다리다 다가 다지 가르선 디디 있나 랑그 만디 콘손 디위 값이나 다가 데랑 값이나
tukdum turjiri kodon lejiri tsoma kaulo yijinda tundu son yen siku 那么喇嘛仁波切在当然者注释的话，就喇嘛诺翁就是病的话出药费，或者说圆寂的话，他的这个法体处理的这个出主意会准备，那么都会喇嘛仁波切做。而现今的喇嘛仁波切替代就成为我了。那么因此，这个他虽然之前就生病就是医药费，虽然就是说没有出多少，总之就是说问，那么这样，那么现今已经圆寂以后，这仍然就是他的法体的处理的一切准备工作都由我来做办理的。对面的这个。나마르모치 그 롬마 치오리 세군우리다 자가 응차란디 롬마니아 차갈란디 다야친 최근에 돈이 로니 탐바 리 노르가 더 카르산디 손스 테레니 막슴 유제레시 那么就喇嘛仁波切的心智，这也是9弟子到这里又有20年了，那么就是圆寂了，今天就是第4天了。对，这个当。 신나 노르인나 라마르부직 듣지 롬마 치아들 니와는 그 시리 리다가 신나 나이 값이나 다 등을 남치 세군으로 단나 그 등을 세군으로 아팀다 나사 남치 탐나 다가 카르선 단디 값이나 다 지금 만디 그 혼데니 콘디 인조학선데가 든지 남모 본나 타양 그때가 나 손디가 후손디들이 그렇게 손 가자지 맥 그가 나 돈인 그가 라마 마브짓 오담고 마브짓 든지 제대기는 다 송고야다 든지 손들 단다익 그가 니 다지 샤오장이 진짜다. 그거 지 특담학살 잡다. 못트들이디 그거 못트 그거 값스티 거기 무그 남칼이라고 쓰다데 나가 제때 뒤땅게 디선전데 디문데리시고 那喇嘛仁波切的9弟子或圣弟子之一的，那么他之前在这个生病之时完全可以转为道用的。那么在圆寂之前知道自己要圆寂，就让我去之时就是几乎不能说话了。那么当时就帮他忏悔，而且说就是更加明了他的等次，或者说直指信心会印证以后，当时就好像一种诠释，就是知道，就是因此印证以后，最后在这个就是直指之时，最后就是睁大眼睛啊，就这样一种等次当中就圆寂了。 디메테리 그 가르선이 막섬이나 투듬 요는 대인사 그 투듬 요는 맞으면 그 스킬리나 나르타 만자네 지총 손다다 지금 코르크 다 지금 자와체케 코라 자와체케 다 지총 손역세 데레 엄마 몸서치지는데 디민데 다 지금 니스기 진짜钱穷的人的디민데 손다야 그세 3天中应该在等次当中，那么今天去等次之时，那么他们就是那个地方的那些僧众说，他的法体缩小了，也稀有的缩小了，因此这个他的法体可以说今天的话，随意一个人就是很轻易的变，就是可以搬动的。디민데这个他是那诺人那俺村的那的참송연 슈고 마르팀다 리 슈고리 그 데니존티 다 코르크 질라 인종 삼바치 단 코르바 둥르크람스찬 코르발라니 오메퍼 gonte 그 다시아 트스 그래 처마 디젤론스 탐치때 기사 추셔가 던데 든주인들이 다선 가선데고마 노다 마흐콘 두몬데 그렇게는 두고죠 두몬데 당고마 흐자르티기는 아시다 산된다 콤바 미트 거즈 마스터 미트 그렇지 지아치치데 메케케르 카르체 콘르 다 콤바나 추트인다 팀인다 셰는 조토는 말이 그건 조마도 디 콘르게 트스타스 다선게 요네레 트스타스 팀인다 약 단 트스타게 지금 콜로 지전데 뜸도 요네레
대 다 그렇게 제 시타가 딘트다 그만 진짜 마스터 담지가 신의 책에는 매게 대람 트다 그만 진짜 뭐 시타가 있니 잡신지 나 리전지 딘트시 그 있다는데 때문에 지지 메네리 콤바미네리 그 냐사즈 단 팀다즈 마스터 제가서 때문에 지치고즈 지지도 메네 팀다지 그 참상아 지다 호인네 치고 지금 메 팀다인디 만천은 마콘데나 그 하우다 참상다 호인나 메 팀다인디 가몬데리 산드 다그 선팅어 마제메 다호메 든디다데 지금 그 선티다 뭐마 샤트라 흔는다 팀다 뭐마 냔스 산데 팀다리스 那么蚁王的话，他是在家人以后，家庭也非常富裕。他认识到轮回是痛苦的自信以后，就是说完全舍离，就是处理，就是脱离轮回，脱离家以后，把所有的财物就是上供下施，这样做了以后就医治。那么医治以后，就是说刚开始在实现病相知识，那么好像很悲惨的坐在一个帐篷里。那么最后现近看的话，都非常殊胜的，因为他就是家中这一个床铺以外什么都没有。因为之前的话听法。这样的话，因为他这就是就是不好以后他有个私人的摩托车，可以说是他家当中就是说最贵的吧。因此这个今天的话是最昂贵的所供养我。除此之外就是根本就没有什么家当。那么因此这个好像家人也是没有什么人管你的，好像刚实现这个病相知识好像很悲惨。其实现今看的话，一个摄事者应该是这样非常殊胜的。对不对？这我嘛。시작한다나 요측감부터 그 신나 니민 제민 다후민 템자이 ختم 그 점코르와민 제제농 쉐민이 ختم 더능그 지금 라마던 저라민 그 조화침부그 냠는 탐다 누이다데 나와 젠크마 ختم지 우체가 ختم소나 ngoma ergasa yoxamderi tegeranzen tamchikon terta njernaka munum ndebjita mundan yoko sauya kesik 无等的话应该是这样，外没有人，就是内，就是外承认是没有任何家当和财产受用的。那内呢，就是以上是不分离，以大圆满的实修，就是说显现当中就完全显现为生息差度的，应该这样做到的。因此，这个在座的大众应该有这样一种就是说发愿，也应该这样一种欲求心的大众应该居住的。对。من تا دخومين جميني تا خجونا هاو تسيخي تا خمنيان سمنيان خجو تمزي خجو سيكو 就是不应该说是没有人管你或者没有财物死亡真是悲惨，不应该这样，应该死亡之时应该是这样去赎身去死亡的。对呢，我去把人的جميني كا دخومين كا ما تقول تا جيون جي دخوين تا个你دخوين ن تمزي 一个真正的修心人，没有人管你，没有财物是最好的。如果有人管你，有人财物，你总之是有人苦集的话，那么这样的话不是很自在的。对，但是他这个我马上一个人的去给那甚至里来讲，这个到后面你是和弄啊的那的拉马当先看看。 그 조화심 보고다가 그 다 치즈고너리 보고다 뭐마허는지 흩어서나 약간씩 死亡之时只有三业，而其他没有财物的，而就是说显现当中只有上司和生意差度，没有人管你，这样人死亡的话非常殊胜的。팀다지 나르게 있나 팀다 냥가 팀다 흩어서나 냥고 삼든데 삼바든도 카타시고 我自己有这样一种能这样死亡的话非常好，有这样一种信念的。哦呀，对不对？他这个别人个搞是蛮着宿舍的搞是上了啊，他njurwa yon nanda njurwa min nanda dorna rank lu jinchak min zike goni chopanda free sama yetta wa zige daga god lagba tamzo na dir goni choba sheji de karchen rizik
总之就是共漫才会积累这样，你有经济条件和没有经济条件和，总之就是有的就是应该有财务的公平就应该是约一的、接近的，就是接近的、整齐的而去做供养是非常殊胜的。对，然后啦，就是没把的，没把手机，三把 number，没把手机，三把 number 特别过年，不走到满把手，我了没容吧。马英的，第二吧，这啦，上面人都没别，有那么的送。当然，自己穷得叮当响，实在无能为力等情况之下，以一颗清净的心供养肮脏的残堂剩饭、低劣的物品等，也是未尝不可的。因为诸佛菩萨并没有干净和执着的分别念。也对，这样啦，就是话有看。telah sirnya wangke bil maurana taga nyan mar bil kon res ter taga jorwa minna taga tarta komchula chobam bil tsag tsoga se gonre timda nanate bi manyim pata taga rangla jorwa mennaga te samba number takbir gone baksukta mambala suba mbel mronwa tata yenmarisi 如果有经济条件的话，临时性起不做供养是不盈利的；而经济条件不允许，那么就是哪怕就是你没有这个能力的话，那么就是只要有一颗清净的心，哪怕是肮脏的、低劣的物品，那么去做供养也是未尝不可的。也对，这但就是说，民呢，这个不做拉苏巴德达维亚了。就是只要经济条件不允许，没有这个能力的话，哪怕肮脏和低劣的物品都是可以去供养的，不是不可以不供养的。也对，假如这些啦，上面人都没变呐，但假如这些啦，你的三妈子的，你的妈妈子的，甚至讲妈爸子的，这些人的，这大个那人都有那些呢，有那么些事。因为诸佛菩萨是这个是干净的，这个是低劣的，这样做执着的分别念是没有的。也对，我会拿送那个，我那我么中用米，我么中用米，专登的啦，满米普比罗吉当是，这个的人的，节目是个，好么是别。这可是你把年底我种全部来培育起，这可那的真是话萨拉瓦准备，怎么样？这可那的吃点，我种全部第三把做必须说，第你那这个说你们的高阳出不人这边，怎么样？搞的甚至早上比来的几把大的。比如说，往昔有贫女，中年妈供养师尊、所有等的公案。另外，曾经有一位患了麻风病的女子，在刑期的时候得到了一碗蜜汤供养给圣文大迦叶尊者。当时一只蚊子落入这个汤里，麻风女试图除去蚊子，结果手指就断落在蜜汤中。但是大迦叶尊者为了满他的心愿而喝了蜜汤，并作为自己全汤的斋饭，那么使得麻风女无比的欢喜。以此因缘，他死后转生到33天。也对不对？这个那其实那里呢，或者呢，假如提了，这到真做，上面个你读懂怎么得到没路的是那意思。那么此为合一，主要是讲解的诸佛菩萨并没有干净和肮脏的这个分别念的方式做了讲解的。也对，都这个像个出版的订的呢，也是这个上面个切不的，
자우즈에 대다 멋다 든지 다 우선 약속 탐치때 야라티 당한테 린 고너리스 当然，我们也应该就是不应该分，就是说这个是干净的，这个是肮脏的，不应该接受，应该就是不分干净和肮脏，应该就是同时接受的。我也得是，拉马人不去关真正个，等着在得，好像个但是人的是个人样，乱嘛他们自己，人个等着这些东西。俺把个这些东西起码是人呐，他的人那个操作必须的，也然的头和积于的那的可个连在大那里的，其实个人呢，人那个那的操作是的，人的干嘛必须个是的。等于的呀，这个当的连接的对不对？推个基金在进的对不对？会对不现在这样这个呢，但即使呢，刚才呢，等于当托的这样那样的这些。那么，不这答案这也是如数奉行。比如说施主或是弟子，不管是说是好的这个物品或者低劣的物品，那么不管是什么物品，都会就是欢喜心的，为了这个施主或者弟子，就是积累这个圆满这个质量，就是欢喜心的接受。为什么呢？就是我为了让施主和弟子欢喜而圆满他们的质量以后，就是不管是什么东西都会欢喜心的接受。因此，这个我们也应该如此般去做的。我也得是。对不对？这个在也人村的人的的心来干哇计算呢，这咱们这个那个在的钱的是。为什么呢？如果就是像施主这样，就是不管是供的什么物品，让施主欢喜的话，那么这个善根就会更加的广大的。我也得是。第那满人比如第四。yang sambar number tapi goni rang ki kaum jorwati ngutsan shan yit war sina bel wolwan nat tamban yin res 所以供养曼扎勒时也是同样的，以清净的意乐、经济所能做到纯净如意的物品而做供养是殊胜的要诀。我也得，他们这比较现在那个。措施刚个干是难着，但让个三把number 大把这个过年的刚就话的我上山一动话是年不完那到那单班，这个三把马达那是个那是难整个这个出这个三百个年后的起着那的我不起不着那的出把是难那这个的속속시건 없는 담반이도 좋은 말이네. 근데 만든 비리 값 속속비 값이 나라라다 조르와즈가는데 스크트잔즈 그 조르와잠즈 마스터 마원나나 티 스크트도 야라 자르와 팁지는 쳤나 더 야라 지금 체세고네고 삼바 넘버 답비 고니 더 츠마다个good lagba yit gwa shini bulwan den gna ta tamba ni chu chu shi ko na gna tamba ni ta tun yu ni res 不管是供养曼扎勒或者积累质量知识，自己以清净的意乐、尽己所能的把这个所供的物品，那么以这个纯净约一的这个物品去供养的话，是非常殊胜的。如果意乐不清净，以凝色心和时间八法之心，哪怕你供养的这个物品再昂贵的话，那么这个供养不殊胜的。因此，中国应该以清净的意乐，哪怕是你供养一根弦，以这个纯净约一，或者说非常这个庄严这个美观的方式而去做供养的话，那么这个供养是非常殊胜的，这个是殊胜之要诀的。我也对。第一个满人不把拉苏苏设备他们不办呢，但呢，咱讲呢个他们去的多的没人话年龄人的意思。供养曼扎勒等精进积累质量的方便法，在修道过程中是不可缺少的修法。我也对的，到这咱就把人的那种的苏满人不把他呢苏设备他们。baban
다这个람 juk ba tham chi kan de mit mrong wa zin de yin re sin 只要是入道者，那么供养曼扎勒和精进的，就是积累资粮的方便法，在修道过程中是不可缺少的修法。哦呀，人类出马山了，我准备先嘛自为马门中是送吧的，出马是把我准中的人话呢，去给先嘛自呢，那么就把的这的，先嘛啦，家自讲。第可能那么恰是这么怎样？我就没做啥办哩，我就做啥办哩？我就多办呢，等着怎么呢？这呢，那么这办的这样的也送。如序部中说：“未积资粮无成就，沙子不能榨出油。不积累资粮而希望获得成就，如同像从河边的沙子里榨出油来一样的。就算是费尽九牛二虎之力，即使积压沙子，也不可能从中得到一丁一滴的油的成分的。而想通过积累资粮来获得成就，就好似榨芝麻得油一般，榨芝麻多少就会出多少的油的。”哦耶，这怎么这样？这怎么就这么人讲了？他那这这个心目单的事情，这心目单他们觉得那么积累往外引。对人的做嘛是把我这么多班呢，去周年买这把单这样的意思。哪怕仅仅是将一粒芝麻放在指甲上挤压，它也会使将指甲变得油脂质的。佛在经中也说：“未曾积累资粮，欲得成就，好似搅拌水想得油；积累资粮，欲得成就，恰似搅拌如想得酥油般。”哦呀，对，说什么我这么多班呢？我嘛这年买多班的这样的意思。那么积累资粮欲得成就，就是恰似搅拌如得酥油般的。第三，他这个吃个我这多班呢，做你做边这个马努瓦电影边，说那么单一起就做马做班，大把你等就上就托没班，俺样等啦，我不是这几天呢。给完的，就可能说那么一些操作呢，说那么一些理想啊，但把个你头不好，是说不了，目前说那么就操，做吧，做这个但把当，我们一些就操做吧，去个但把头把也弄松。因此，获得最终极殊胜的成就，是要圆满两种资粮的正果。正像前文中所说的那样，如果没有圆满佛慧资粮，就无法获得具备两种清净的佛果。护主龙树菩萨也清楚说：“此善缘注中圆满佛慧资，获得佛慧胜。”殊胜者二生，意思是说，通过圆满有缘的福德资粮而获得殊胜的色身，依靠圆满无缘的智慧资粮而获得殊胜的法身。哦呀，对的，考生那就说那么就做的，年龄就是那么一些就做的，年龄这个呢，见识上去了，考生要看不大的，这个那就说那么就做的，三级数级个头这个呢，年龄级就是，那么一些级做的，三级区级个头这个呢的，年龄级就是，上年龄是叫那就是上start，多呢，三级şirket ağzık nambağ ni bodu togona taga sonam ta yishi tsog terni de mazuna kani tambate on te motumne son tamgo ngombo lutjindra son ka sonam yishi tsog zoni sonam yishi leshonwa tamba kani tobarko son astar de resi 那么，如同之前所宣办的，以有限的福德资粮为进取因，和无限的智慧资粮为具有缘而获得这个色身的，而以这个无限的智慧资粮为进取因，而有限的这个福德资粮为具有缘获得这个法身的。如果没有福慧资粮和智慧资粮双运的话，无法得到二身的。也在此处，护主龙树菩萨也如是所宣，以此善缘注中圆满福慧智，获得福慧身殊胜的二身，如是所宣。哦，老师，当然就得这样去点子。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这个，
성인 장자리네 성인 장자리 성인 추트맥 야친 추거 시절에 성인 장자 그 뒤쪽 특성들이네 니그 다 든체데 제티네 그래 제체다 다 성인들나 니그 제크님 버상자리다네 니그 제체다디 든데 제티 손들이네 데 손이 거시집고 장자리네 tsoma ke dawariri la ta nyhe jeknyem berte shirna tsomtra ke titsotene tsoma tsomtra tuksonere ne chuchu shichibu yon marisi 28号段的话，那么28号本来是寺庙总的这个打扫所搞卫生的，因此如果明天就是全寺庙就搞卫生，那么明天就不讲法。哦呀，对。这个艰难吧，这个人个情绪呢，瓦什，大概呢，咱这一会也着急些个。因此，如果在座的大众房间的内外和院内都要打扫干净。也对，大日的呢，咱这个，怎么个说话个，家的是说咱嘛的，那的是做个设计的这些个。大众都要搞卫生的，但很多人都在说。汉人的外面是很干净的，内面很脏。对是的，我的是说，说话，能看完那上的几部在嘛，这个也的地所以也话也进出很的，对面也话有几的这些那些。而藏族的话，就是外面很脏，而里面就很干净、很舒适的。那么就是供的贡品也是很贞洁的。对。这个是说在里，是说上的嘛，看我去，在嘛也话给的，起码是上的这个多来把不来的嘛，可看完就上面的对面的这些。那么很多人都在说汉人是外面很干净的，就是清洗的很白的，而里面的话就是随意的到处扔，连脚都无法放进去。对面的。因为他上呢，生意说我空过有的，这些起码打那用过，起码三百有的，这个打了多少有，那个这个嘛没接可这个那盘，这里这有，但那也得这个地所以打那一趟，这个是。就是说是不是这样的？就是明天有时间的话，我会来检查一遍。你们的东西是不是乱扔的，或者说你们的这个器皿就是一点都没有清洗干净，是不是这样的？哦耶，对，咱这也话去，出口没得去，但等马面去能看完这个就没去，这个等层的什，等层也换的什，这个么的。그럼 좋아요. 이제 메토건다 되면다. 샴나 이제 속속하네. 잠깐 추바즈 그 tim나 뜨면 요구는 있을 거. 应该就是打扫干净的，尤其就是应该积累质量，就是供品。那么就是供灯的话，有这个房间燃烧的有危险性的，因此如果供水、供花，那么此等如果一个修行者应该以此而来做积累质量。咱这有这个测上真的tim나地所也花也这个去这不是个当俺的定的等于人的事。就是房间里很干净，而且是安排的很这个舒适，或者是很正洁的。那么这样是修正法的前兆，能修正法的前兆应该是这样的。对。俺就让了20人的现在有的龙看不，牛皮一定看不出嘛的20人的现在有的，这个阿卡尼马拉真的来的20人这个，这个阿里的。操上是二的，但这个里的操上是人，马上怎么看呢？上帝讲呢？的马上这个毛呢？马上秋空一的我点巴个呢？他操上是人上帝，阿拉知道，他的群众是个人家听我嘛人，他去帮我嘛，用是人上帝的都上单的，上帝的人是。那么以前有位这个堪布教这个拉了二件认证是堪布安丘的弟子，那么他就问阿甘尼玛，应该是阿甘尼玛，就问他，那么就是长给阿仁波切就是说，就是他是不是很干净或者很整洁？虽然东西不多，但是房间里就是非常整洁的。哎呀，太好了，这个就是修正法的前兆，能成为一个修行者的前兆是这样的。我也对，上岸的出门中那个俺听我嘛，人这是。就是不干净，又就是不整洁的话，那么无法修正法的前兆就是这样的。
Oh yeah, the some magan, the chas so good. Chichat, Tamachana, the child Lama, Sonji Chakamara, Lagana Toho, that they turn chut on the racing. 那么此等是必须要做的，有些人是无法打坐，无法打坐，无法打坐。那么上师所选择此等教员，就是如你去奉行的话，你自然就能如你能打坐的。Oh yeah, Sonam de Tamchil Ziba, Nid Tony, Nibi, Janama Pamchi, Jika Nanchi, Valavan Trubai, Tribune, Solid, Joa, Julvarego. Oh